今天带你吃一间中路的牛肉面。我点的是番茄牛肉面，还吃得到番茄。它的面很 Q 弹，每片牛肉不柴都很好咀嚼，一口吸进去是番茄的酸甜味，超级好吃。敢吃辣的朋友一定要加它的酸菜跟它的辣，味道又提升了一个档次了。这间中路的牛肉面你们吃过吗？还是你们喜欢中路的哪一间牛肉面？欢迎在底下留言与大家分享。完食啦，地址就在